者曾文荣台北报道。44岁林志玲于言承旭情缠16年，日前爆出受够言持续失联，决定再也不等了。恢复单身的他再也没有包袱，今出席活动时全程露出招牌甜笑，看不出失恋憔悴的迹象。他在出场时还心情大好，俏皮随主音乐摇摆身躯， C 奶也随之荡漾。主播颇有风情，林志玲今在中国出席活动，虽然穿着古装，但上半身别出心裁，身微剪裁衬托出她的丰满上围。她在活动上被问及何时会把头发剪短，她还开心地说，如果失恋的时候是吗？讲完后自己也忍不住俏皮娇笑。林志玲火辣出席活动，白摄自微博林志玲火辣出席活动，白摄自微博。